哎呀妈呀！今天我带你们看看，搁东北花5000块钱租个小院儿，那搬家的时候都能拉来点啥？是这么个事儿。租完这个院子啊，咱们也收拾了好几天。今天吧，咱们决定搬家，先让咱家的2个小活物，2个旺财旺旺跟罗伯特闪亮登场。刚进小院的他俩呀，兴奋中带了点迷茫，东瞅瞅西看看。那罗伯特问姐姐哪屋是厨房？旺旺更是满脸疑惑，他说妈妈哪屋有炕？那我妈告诉他俩先别看那些没有用的，眼下最重要的是带他俩熟悉一下他俩上厕所的地方。我妈说换了新环境之后，她最担心的就是小狗搁院里乱拉乱尿。罗伯特告诉我妈，你放心吧，我指定搁这尿，我欣然接受你的指导，毕竟我现在岁数也不小。但是转2圈之后，那罗伯特就懵了，他说妈呀，这院套太大，尿的地方可不好找。就这么个事儿，就逼我妈使出他那个威胁恐吓那一套，狠呆呆那出哈，你别问我怎么知道，这杆罪我从小就开始遭。然后这个新房子它还具备下水道，我寻思那感情好啊，我就给我妈买了一个头拖布的小水槽，然后为了防止那水跟油崩上墙面，我妈又买的小墙纸绕墙贴了一圈。然后第2天一早6点半，胖小把车开到了以前租的小房的后院，把去年买的煤块垫底儿，顶部再用松树挠填满。这满满登登的一车松树挠虽然轻飘飘，但那是我妈的心尖尖啊。我妈说胖小你一定要给他们绑牢，她说这松树挠不管你搬到天涯海角，它永远是一点就能着。但是啥呢，松树挠怕潮，她嘱咐我俩到新租的小院一定要把松树挠怼仓房里头放好。突然我就想起我有个大事要办，我说胖小你赶紧骑车带我回家洗把脸。完了妈，完了，怎么的了？镜子买贵了。咋的了？这俩镜子50呢。50还贵？你想捡呐？你快看，这蜘蛛咋的了？买，哎呦，怎么带脸呢？好玩吗？哎呦我的妈，咋长这样呢？搬完镜子，咱们又回到老房子，倒腾咱家最大的物件儿，那就是咱家这2个大冰柜。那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都知道，这俩大冰柜啊，是我开始租小院的时候买的。这俩冰柜平时被我妈塞得满满登登。那平时冻的哈，不光是我妈搁院子里种的蔬菜，还有开春前我们上大山里掠夺的自然资源，有山苞米、婆婆丁、大头菜，具体多少我也数不清。就这些玩意儿搁冰箱里堵着，谁能搬动啊？只能说先给他们掏出来，抬完冰箱再给他们塞回去。哎呦我的天，这都是冰箱里掏出来的啊！这不都是吗？这储存2年了，费那个电字儿，完也不张罗吃。你看这什么玩意儿？还有山苞米，这是什么柳泡芽还有呢。这婆婆丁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光冻完事儿了，你们也不吃。长豆角。采完事儿了都冻完就不张罗吃，天天麻辣烫米线呢，哪有空吃它呀？以后再下米线前，胖小给我下点山苞米里头啊。赶紧装吧，到那地方就猛劲儿炫，都给它吃了。哎呀妈！通过搬家一看呢，我就说句实在话，搁农村生活的尽头就是买冰柜。你买冰柜吧，才能让园子里头的菜呀不浪费。但是吧，你冬天前要给他们掏出来没事八遍的吃，你还感觉有点对不起嘴。我妈还把他们都做成疙瘩汤，我还感觉有点对不起我的胃。重点是这些小玩意儿蹬硬拔凉死沉的，还得净影拉一趟，都对不起这小车的电费。拉完冻菜回来还得拉立柜，即使这立柜是我妈自己揍的，她还有点瘸腿。但是啥呢？你别看这立柜瘸腿，这不是他的生理缺陷，这是我妈依照咱家的地形特意打造的，你可别质疑他的审美。还有就是啥呢？胖小卖剩的发芽的土豆子咱也得拿走。那我妈用捡来的木板给我定制的收纳柜也必须得紧跟其后。那胖小小油一给，跟他慢悠悠的走。我没电了，还往回干呢。这玩意儿也搬，这是你妈大衣柜。我一个人搬个立柜，我真厉害。妈，他闻闻你，他蛐你，他说那是你大立柜，没瞧起。哎呀，能装衣服得呗，看着多豪华。就这样倒腾几趟之后啊，咱家新租的小房也已经堆满。我寻思那屋里都造这样了，我也没有头绪呀，我妈哪去了？给我急一脑门子汗。然后我出去一看，弄了半天，我妈给那大碗架接腿呢，还给他们改了长短。然后趁我不注意的功夫，胖小又回了趟老院子。他说：“你这是搁农村，你搬家不能光搬桌椅板凳大立柜呀，这马上下霜了。你这大绣球还搁地里头撅着呢，那不得冻死了吗？”都给移植出来了。我再放个梨。放梨干啥呀？当营养了，给它补充营养。梨能当营养吗？人都吃能当营养的，你不要吃。放几个呀？放仨。你看这梨，
这就干巴了。梨还能当肥料？干巴不照当肥料呗？为啥不能当？等我再回头看我妈，她说她想给她的小棍儿新添一层，又做了一个骨架，再用小刀拉木板，咔嚓一掰，她也是手拿把掐。紧接着胖小协助我妈周起立柜，那安装垫板的手法更是相当丝滑。哎呀，老高端了！我这是给你量身定制的，以后你留着几十年之后也变古董。你这是法式极简风，挺大个家具呢。进不去了。你就这么的在外头站好再进去。这2米高的呢，你底下放酸菜缸那屋，你拿酸菜不费劲儿的，不当害的，大高腿的。那你给他改了？那你不能改，那台儿要放东西都拿不出来了，就前面2米，那1.75米，那怎么啥也拿不出来了？那还有个台儿啊，这台儿真是多余。搞点碗盆啊，没事儿，啥也倒不了，行啊，废物利用啊！哎呀妈呀！你给我一把钉子，一个斧子哈，我就能给你上深山老林里头生存。一开始就地球，一开始女娲造的那人好像就你。那女娲要造我，人类也就灭绝了。真的，你给我一个钉子，一斧子，上深山老林，我能给你整个房子。不整正经玩意儿，整它有啥用啊？你给我套场子，别给我拉了地了。套什么场子？老套场子。天，这比老安我给你老气完了都。我找点活干去。你姥啊，你有活干闹心，你给他找活干，他还闹心。哎呀妈，我可不跟他们扯了，我把我这巴郎臭全挪窗台上来了。不说了，我一会儿还得挪绣球子去。如果你也喜欢农村生活，记得点关注啊。